西藏粉丝入手一辆雷克萨斯600，专程找娟姐来加装福肯副油箱，也是看娟姐视频加装油箱专业，加完油箱还要赶回拉萨，也是希望2个油箱加起来能直达目的地。主油箱80升，副油箱54升，加起来一共134升油。你们说能一脚油直达拉萨吗？下面开始施工。拆下油泵，更换虹吸阀。这个位置开孔安装吸油嘴。拆下加油管更换。油箱剩余油量21升，现在去加油检测加装效果，看看能加多少升油。115升加21升等于136升，最后再检查一下是否漏油就成功了。西藏粉丝一脚油，这一路上不用愁。